欢迎来到戏剧圣经365，我是金星会板桥牧训堂赖正辉牧师。今天我们一起来读以西结书24到26章。以西结书的中心信息是耶路撒冷不能逃避之灭亡。从第一章到24章的先知宣告，国家因屡犯重罪，必须经过神的审判，这是因果律的必然性，神的话也必要成就。在24章看到神的审判果然临到，神特别要先知记住这日子。这日子推论是在主前588年1月15日。在这天，巴比伦王再次临近耶路撒冷，要攻打他们。虽在当时有许多假先知预言说耶路撒冷不会被毁，他们也将很快回去，但神要先知传达圣城耶路撒冷即将被毁的信息。先知用比喻说，耶路撒冷这流人血的城好像一个大锅，城中的居民如同锅中的肉，锅子下面的火是指巴比伦。神让巴比伦的火大大燃烧，烧干锅中的肉跟骨，也把锅子烧红烧透，务要除尽耶路撒冷的所有污秽和罪恶，以此来传达神的烈怒以及他审判的作为。一段时日后，神又对先知说，神要将他眼目所喜爱的，就是他妻子的性命忽然取去，却不准许他为妻子举哀，只能低声叹息，不能大声嚎啕大哭，也不能大声宣告，直到耶路撒冷城陷落，圣殿被摧毁的消息传来，他才能开口说话，为真理的信息做见证。神的信息不只是一项宣告，一篇道理，更是一种行动，一些作为。所以传信者不仅蒙召传讲与解释，更要亲身体认之后，将神的道具体的见证出来。接下来先知宣告列国受审判的信息，要被审判的国家有7个，分别是亚门、摩押、以东、腓力士、推罗、西顿以及埃及。这些国家是在以色列被毁灭时犯了幸灾乐祸、趁火打劫的罪行。这些信息不仅是对7个国家说的，也是向以色列及所有的国家说的，因为神是掌管全地万国的神。神使用以色列在万国中做领导的地位，领导万国进入神的祝福里。以色列在此完全失败，所以神要责罚以色列。可是万国也要为以色列所传的道负上责任，因为神借着以色列传的真理，不单是关乎一个国家，而是关乎万民的。这是神责罚列国之信息的主要目的。让我们一起来读今天的经文。以西结书第24章。第9年10月初10日，耶和华的话又临到我。人子啊，今日正是巴比伦王就近耶路撒冷的日子，你要将这日记下，要向这悖逆之家设比喻说，主耶和华如此说，将锅放在火上，放好了就倒水在其中，将肉块，就是一切肥美的肉块、腿和肩都聚在其中，拿美好的骨头把锅装满，取羊群中最好的，将柴堆在锅下，使锅开滚，好把骨头煮在其中。主耶和华如此说，祸哉，这流人血的城就是长锈的锅，其中的锈未曾除掉，需要将肉块从其中一一取出来，不必为他研究。城中所流的血倒在净光的磐石上，不倒在地上用土掩盖。这城中所流的血倒在净光的磐石上不得掩盖，乃是出于我，为要发愤怒施行报应。所以主耶和华如此说，祸哉，这流人血的城，我也必大堆火柴，天上木柴，使火着旺，将肉煮烂，把汤熬浓，使骨头烤焦。
把锅倒空，坐在炭火上，使锅烧热，使铜烧红，融化其中的污秽，除尽其上的锈。这锅劳碌疲乏，所长的大锈仍未除掉，这锈就是用火也不能除掉。在你污秽中有淫行，我洁净你，你却不洁净。你的污秽再不能洁净，只等我向你发的愤怒止息。我耶和华说过的必定成就，必照话而行，必不返回，必不顾惜，也不后悔。人必照你的举动行为审判你，这是主耶和华说的。耶和华的话又临到我说，人子啊，我要将你眼目所喜爱的忽然取去，你却不可悲哀哭泣，也不可流泪，只可叹息，不可出声，不可办理丧事，头上仍勒裹头巾，脚上仍穿鞋，不可蒙着嘴唇，也不可吃吊丧的食物。于是我将这事早晨告诉百姓，晚上我的妻就死了，次日早晨我便遵命而行。百姓问我说，你这样行与我们有什么关系？你不告诉我们吗？我回答他们，耶和华的话临到我说，你告诉以色列家，主耶和华如此说，我必使我的圣所，就是你们势力所夸耀，眼里所喜爱，心中所爱惜的被亵渎，并且你们所遗留的儿女必倒在刀下。那时你们必行我仆人所行的，不蒙着嘴唇，也不吃吊丧的食物。你们仍要头上勒裹头巾，脚上穿鞋，不可悲哀哭泣。你们必因自己的罪孽相对叹息，渐渐消灭。以西结必这样为你们做预兆，凡他所行的，你们也必照样行。那事来到，你们就知道我是主耶和华。人子啊，我除掉他们所倚靠、所欢喜的荣耀，并眼中所喜爱、心里所重看的儿女。那日逃脱的人岂不来到你这里，使你耳闻这事吗？你必向逃脱的人开口说话，不再哑口。你必这样为他们做预兆，他们就知道我是耶和华。第二十五章，耶和华的话临到我说，人子啊，你要面向亚门人说预言，攻击他们说，你们当听主耶和华的话。主耶和华如此说，我的圣所被亵渎，以色列地变荒凉，犹大家被掳掠。那时你便因这些事说，啊哈，所以我必将你的地交给东方人为业，他们必在你的地上安营居住，吃你的果子，喝你的奶。我必使拉巴为骆驼场，使亚门人的地为羊群躺卧之处，你们就知道我是耶和华。因你拍手顿足，以满心的恨恶向以色列地欢喜，所以我伸手攻击你，将你交给列国作为掳物。我必从万民中剪除你，使你从万国中败亡。我必除灭你，你就知道我是耶和华。因摩押和希尔人说，看哪，犹大家与列国无异，所以我要破开摩押边界上的城邑，就是摩押人看为本国之荣耀的伯耶西莫、巴利缅、
基列廷，好使东方人来攻击亚门人。我必将亚门人之地交给他们为业，使亚门人在列国中不再被纪念。我必向摩押施行审判，他们就知道我是耶和华。因为以东报仇雪恨，攻击犹大家，向他们报仇，大大有罪。我必伸手攻击以东，剪除人与牲畜，使以东从提曼起，人必倒在刀下，地要变为荒凉，直到底旦。我必借我民以色列的手报复以东，以色列民必照我的怒气，按我的愤怒在以东施暴，以东人就知道是我施暴。主耶和华如此说，因非利士人向犹大人报仇，就是以恨恶的心报仇雪恨，永怀仇恨，要毁灭他们。所以主耶和华如此说，我必伸手攻击非利士人，剪除基利提人，灭绝沿海剩下的居民。我向他们大施报应，发怒斥责他们。我报复他们的时候，他们就知道我是耶和华。第二十六章。第十一年十一月初一日，耶和华的话临到我说，人子啊，因推罗向耶路撒冷说，啊哈，那做众民之门的已经破坏，向我开放，他既变为荒场，我必丰盛。推罗啊，我必与你为敌，使许多国民上来攻击你，如同海使波浪涌上来一样。他们必破坏推罗的墙垣，拆毁他的城楼，我也要刮净尘土，使他成为净光的磐石。他必在海中做晒网的地方，也必成为列国的掳物。属推罗城邑的居民必被刀剑杀灭，他们就知道我是耶和华。我必使诸王之王的巴比伦王尼布甲尼撒率领马匹、车辆、马兵、军队和许多人民从北方来攻击你推罗，他必用刀剑杀灭属你城邑的居民，也必造台筑垒，举盾牌攻击你。他必安设撞城锤攻破你的墙垣，用铁器拆毁你的城楼。因他的马匹众多，尘土扬起遮蔽你。他进入你的城门，好像人进入已有破口之城。那时，你的墙垣必因骑马的和战车、辎重车的响声震动。他的马蹄必践踏你一切的街道，他必用刀杀戮你的居民，你坚固的柱子必倒在地上。人必以你的财宝为掳物，以你的货财为掠物，破坏你的墙垣，拆毁你华美的房屋，将你的石头、木头、尘土都抛在水中。我必使你唱歌的声音止息，人也不再听见你弹琴的声音。我必使你成为净光的磐石，做晒网的地方，你不得再被建造，因为这是主耶和华说的。主耶和华对推罗如此说，在你中间行杀戮、受伤之人哀哼的时候，因你倾倒的响声，海岛岂不都震动吗？那时靠海的君王必都下位，除去朝服，脱下花衣，披上战巾，坐在地上时刻发抖，为你惊骇。他们必为你作起哀歌说，
你这有名之城，素为航海之人居住，在海上为最坚固的。平日你和居民使一切住在那里的人无不惊恐，现在何竟毁灭了？如今在你这倾覆的日子，海岛都必战惊，海中的群岛见你归于无有，就都惊惶。主耶和华如此说：推罗啊，我使你变为荒凉，如无人居住的城邑，又使深水漫过你，大水淹没你。那时，我要叫你下入阴府，与古时的人一同在地的深处，久以荒凉之地居住，使你不再有居民。我也要在活人之地显荣耀，我必叫你令人惊恐，不再存留于世。人虽寻找你，却永寻不见。这是主耶和华说的。